又一首光系列歌曲降落，周深献唱《我的节日我的歌》主题曲《流光》上线了。22号中午，周深新歌《流光》预告小视频突然提前上线，原本说是下午上线，没想到来得这么猝不及防。据了解，这首歌曲是由中国青年报社出品，这又是一首官媒发行的歌曲。流光是首弘扬中国传统节日文化的歌，歌词把春节、元宵节、清明节、端午节、中秋节、重阳节等都融入其中，用歌声传达思念，用音乐串起时光流年。围湖重阳家最有自梦想，添一副新银脸，满目皆是春光。春花秋月，谁与我共赏？执子之手，共饮着流光。这首歌另外一个重要意义在于普及性，歌词中出现的诗句从幼儿时期都有接触，朗朗上口，简单易懂，很有普及性。我们的节日应有曲，我们的节日当有歌。听周深的歌《流光》，普及传统文化，感受阖家欢乐。我是歌手周深，很高兴这次为迪士尼动画电影《嘉年华》演唱了《奇遇乐章》迪士尼动画挚爱组曲。12月3日，锁定迪士尼影业微视频号。我和好朋友们也想邀请同样喜欢迪士尼的你，一起走进迪士尼皮克斯的奇妙动画世界，一起了解我们最爱的故事和角色背后有什么好听、好玩、好吃的创意故事。我们线上不见不散。周深再爆惊喜，不仅演唱迪士尼百年纪念曲，还要在线和大家互动。昨日，迪士尼电影官微发文。12月3号晚上7:30，周深、杨迪、毛晓彤将一起踏上迪士尼动画电影的奇妙之旅。提到迪士尼，相信小伙伴们都不会陌生。迪士尼的100年也是大家的100年，这是童话与梦想的奇遇。在迪士尼里，有太多陪伴大家的故事和角色，你知道他们背后还有很多好听、好玩、好吃的故事创意吗？12月3号，请锁定迪士尼动画电影《嘉年华·奇遇之夜》，大家记得关注迪士尼影业视频号，提前预约，与周深、杨迪一起踏上迪士尼动画电影的奇妙之旅，奏响2022年迪士尼动画《嘉年华》最强音。正如迪士尼电影官方发文说的一样，重磅惊喜！这个冬季让周深奇妙的歌声温暖你。周深也表示，很高兴为迪士尼动画电影《嘉年华》演唱了《奇遇乐章》，他和好朋友们一起邀请喜欢迪士尼的人一起走进迪士尼的动画世界，一起了解最爱的角色背后的故事。奇遇之夜盛大狂欢，还会有神秘嘉宾惊喜空降，非常期待他演唱的《奇遇乐章》。当然，有周深和杨迪的地方就有欢乐，还期待神秘嘉宾。12月3号，我们不见不散了。周深的演唱能力已经无法用语言来形容了，起初的天籁之音、纯净之音等等都是小菜一碟，它可以与交响乐媲美，也可以与任何一种乐器融合。他演绎的作品都有非常出彩的地方，他的舞台总是充满了惊喜，期待着奇遇乐章的到来，期待奇遇之夜，大家记得不要错过哦。1、2、3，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饿了么时令官周深。今天是11月22日，是小雪节气哦，天气越来越冷了，大家也一定要注意添加衣物，但是仪式感是绝对不能少的。那大家都会做一些什么样有仪式感的事情呢？在这里给大家一个非常棒的建议，那就是当吃雪花炸鸡，每一口都是满满的治愈感。哦对了，而且今天还有大家非常关注的世界杯，看着比赛吃着炸鸡，小雪真的是超惬意，还能够上饿了么猜球赢吃货豆，
兑换各种好礼，打开饿了么搜索时令官，让美味的雪花炸鸡陪你过小雪吧。嗯，快去吧。我还有一首歌我很喜欢，你们肯定没听过这首。你若来，我相拥；你若去，我不送。有你在，我的世界就有了痛。不怕慢慢地走过这长长的一生，不怕默默地等到你远远地回头，最怕这一生辛劳而无功，伸出手却落了空。以为是两个人的梦，剩下一个人疼痛。最怕这一次爱无疾而终，站起来一脚踏空。以为是两个人的疼痛，留下一个人做梦。你不在，我等待。走开，我徘徊。有你爱，我的世界就有了爱。只怕